道滑雪了。飞机上翻个包，看看我都带了些什么好卑鄙吧。本视频特别鸣谢我公司1号员工奥兰多·布鲁姆的远房表弟奥斯卡·布鲁猫的亲情赞助。包包我很喜欢，请明年继续。阿里嘎多。首先我们要敬上这个手机壳补光灯，属于是出门你绝对不会忘记带，人多的时候你用起来也完全不会社恐的那种，而且冷暖两色光强弱都可以调，前置后置拍摄都特别好使。然后是我的发型好物，因为这次要去滑雪啊，北海道的风比较大，所以专门带了一个宽边发带，拍照的时候可以保证发型不乱，而且还能很有效的遮发缝显颅顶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也太美了。OK， 然后是这个梳子，我强烈安利，它的梳只是长短错落的，可以深层的按摩头皮，而且它就很神奇，即使你头发再油，它也能给你梳蓬松了。关键是颜值很高还不贵，完全可以冲姐妹们。下来是这个走过路过不要错过的Chanel冷帽，他们家冷帽绝对算是一个花小钱装大杯的单品。关键是我这个头型戴冷帽很少好看，但是这一款戴上之后就很显脸小，很好看。想想那些你需要出门见人，但是那个人不值得你洗头的时刻，毛线冷帽你值得拥有。然后来到我的小发卡和发圈啊，这个是我平时化妆啊洗脸的时候都会用来夹碎发的，很可爱。这个发圈据说是郑钦文同款，咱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不过我打网球确实总戴它，弹力抓力都很足，抓力大概是普通橡皮圈的3倍，就算是扎高马尾也不会掉啊。看我找到了什么，这个是一个手工勾线的耳机套，它这个虽然是狗狗啊，但是跟我们家猫的配色一毛一样，而且如果你想的话也可以跟店家说选不同颜色的帽子，就是很定制化，而且非常可爱。养宠物的真的完全没有办法不下单。接下来是我的2个小包包，不好意思啊，人上了年纪呢就很喜欢一些可爱的小东西。首先是我的护手霜2兄弟，其中一个兄弟好像有点晕机。这2个护手霜都是清爽不黏腻的类型，重点是香味很持久，是那种别人经过你或者靠近你就能闻到的香味，香香的美女给人的第一印象真的很加分。然后这2个东西呢，我称它们为3窍通，一个是麦卢卡蜂蜜的口喷，如果你有咽炎啊或者喉咙不舒服都可以用。这个是茶树精油的棉签，专门用来通鼻孔的。哇哦，用完之后世界都清爽了。接下来这个祖马龙的润唇膏没有啥好说啊，用了很久了，干皮致癌，滋润不糊嘴。然后就到了一些我的老年人口服，这个是吃甜食之前我会吃的，这个是大餐之后吃的，然后这个呢是口气不太好的时候吃，最后这个小紫丸是我住酒店的时候有时候睡不太好的时候会吃的。还有很多老年人口服在行李箱里，有空可以给你做开箱。最后就是墨镜，30岁之后你会发现再好看的墨镜都不如轻便来的实用。以前买了超级多所谓的那些设计师款，结果到头来不过是在家里吃灰，看来只有朴实无华才是最长久的呢。OK， 朋友们，今天的翻包就这样啦，我们今天已经顺利抵达了北海道20谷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我要去滑雪了，就这样吧，朋友们，拜了个拜。